到了每周舆论，大家好，我是 JC 金城。哎，大家好，我是真。啊，今天呢，我们也有一位大咖啊。这位大咖呢，可能大家如果你看比赛的时候呢，你未必会注意到啊，因为呢，我们都看球员啊，都看这个比赛的这个对手。但是呢，这一位人物或者是这个岗位呢，其实也非常的重要，那就是主裁判了哈。那么我们在羽毛球里面呢，有这样的一个词叫做 umpire。那么也就是说呢，在场上呢是由他负责来做这个裁判的动作。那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边线员啦，还有这个发球裁判啦等等的哈。今天呢，我们要请到这位老师呢，他真的是一位老师。与此同时呢，他也是我们马来西亚呢就是代表啊，然后呢到东京奥运会呢去当羽毛球赛事的这个裁判哈。我们有陈爱婷老师，老师你好。哎，你好，大家好。哎，你好。是，今天呢我们请老师来聊聊啊他到了这个东京奥运会当裁判的这个经历。不过在这之前先关心一下老师。老师您现在是回到国内了对吧？你现在是在隔离当中。对对，今天在隔离当中。那刚刚也接到了第二次的筛检成绩。感谢主啊 ,negative。That mean 就是我星期一我可以回马六甲啦。OK, 好。那当然呢，如果大家哈有稍微了解到这个报章的报道哈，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看哈。老师呢其实是我们马来西亚唯一一位就是受委到东京那边呢去担东京奥运会羽毛球赛主裁判的这个老师啊，或者是裁判。所以其实今天要跟大家来聊一聊啊老师的这个经历。先来说一说吧，老师其实您在这个裁判界里面多久了呢？据了解有差不多快二十年啊，大概三十，对啦，靠近29、30年。我开始接触羽球是在1991年在师范学院的时候考了那个笔试，然后1991年被委派到马六甲执教。那从1992年就开始接触马六甲的这个羽球总会。那就有被安排去就是做那个裁判员在那些本地的球赛。然后过后就考试，那我就在1993年正式拿到所谓的level one 的这个裁判员的那个文凭。就从那边就开始了我在羽球这个裁判的路程。这一次呢我们其实有两位裁判到了东京奥运会对吧老师？对对，马来西亚有两位啊，一位是您，另外一位是，另外一位是他叫 David Wong Bang 啊 ，Wong Bang Sing， 他其实来自霹雳怡保啊，OK， 那我本身也是来自霹雳，只是我是来自安顺霹雳，但是因为我过后就是第一次委派在马六甲执教，就一直待在马六甲到今天。好，那当然裁判当裁判或者是接触这个在这个羽毛球运动里面呢是您其中一个算是职业跟工作，但其实你本身原有的职位其实您是在师范学院当讲师的。对对，我现在是在师范学院当讲师，不过之前我是在小学教了5年然后去大学进修3年再回来中学执教，都是在马六甲。然后过后才在2011年的时候5月16号教师节，所以我很记得那个日子，就被调去师范学院，而且是在 Unique Core Curriculum 里面当讲师。所以我现在也是正式的，我的我是属于 Juru Latte Core Curriculum 啦。OK， 就是我们说的课外活动教练是这样吧？对对对，就是在这个课外活动的，所以就是教未来老师怎样handle 这些学会啦、课外活动啦，然后支付团体啦，然后球类当然户外我一定是跟他们接触的都是以球咯然后还就是田径之类的。是是是，当然老师其实很活跃哈，也是在这个圣约翰救伤队是吧？对对对，其实我本身虽然是老师哈，但是我常常跟学生强调，做一个学生哈，不是只是读书罢了。OK，其实课外活动是一个很好的平台，训练我们很多那些所谓的 soft skill。OK，甚至呢，让我们学习怎样跟人家沟通，怎样跟人家合作，在面对一些事情时候要怎样处理。
所以我本身是很喜欢科学活动，所以我在1980年参加圣约翰到今天我还是圣约翰队员啊、然后我在学校的时候我其实也很活跃，那我每个星期六都会去学校，因为我觉得我必须要来学校让学生能够来进行这些圣约翰的那些活动，因为在这边我看到对塑造未来的年轻人的他们的品行人格跟很多方面都很好，所以这个是我很强调的，户外活动很重要。是哇，老师真的是太我只能是很佩服您哈，您对教育的贡献啦，然后呢对制服团体的这种支持啦，当然还有就是鼓励孩子们投入这个课外活动以及这个体育项目的贡献哈，真是很棒。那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到底一路是怎么走来的，这过去30年到底怎么样的哈。老师您本身是一名羽毛球选手吗？其实你有在过去还没有当裁判之前呢、或者是在念书的时候有正式投入代表你的这个学校啊去参加比赛吗？有的其实我在小学学校是没有羽球，但是我是以排球出身的，我是排球但是到了中学的时候呢学校就要派那个羽球队，这样他就抓我们这些就是你会打球的他就是抓你，所以那时候学校是没有那个室内羽球馆，所以我们都在户外，不过还是代表了学校，所以第一次的经验好难忘，因为你在户外跟你在室内打完全是两回事，那球是打不走的，打去哈哈人家就杀你，杀到我们不懂要讲打，所以是真的一败糊涂，不过也是很好的经验，就你就会想到为什么会这样。所以我真正接触羽球真正的比较学习的是我进了师范学院，所以我们师范学院有那个羽球馆，所以那时也很幸运有我的 senior， 其实他现在也是在马六甲，他本身是一名中学的校长吴大鹏老师，我想提一提他的名，所以他就是教了我，所以那时候就开始很勤劳的练习啦，因为很有机会，所以那时候也就代表了学院，就这样就跟羽球就结下了很深的那个缘，就这样很喜欢那个球，就代表学院去比赛那些，所以等到我出来的时候呢，当然就变成我就 concentrate 在就是教练，所以我也在学校的时候是教羽球的训练的，就这样。OK， 好，其实过程当中有试过很多不同的角色球员啦、教练啦。后来当裁判，因为裁判也有很多不同的岗位哈，有四线员啊，有这个 service judge 啦，然后有 umpire， 还有 referee 等等，所以这个过程其实还蛮有趣的哈。老师就从一开始谈起吧，怎么样才能够当一个正式的裁判啊？有时候我们在学校哈，我们就随意点你来当裁判这样子，就学校都是很随便的哈。但是当正式比赛的时候，要有合格的裁判。那不然的话可能就很难进行公平的比赛，所以怎么样当合格的裁判，一开始应该怎么样？你要当合格的裁判，第一你就必须要去上课，因为马来西亚羽球总会他每一年都会在每一个州就是有举办这个所谓的 Khusus Kepegawaian OK 然后我们有兴趣的其实不一定是老师，任何人都可以的，那你就去报名，那他们就安排课程我们去上，我们上课的时候他们就教我们关于这个羽球的 law of badminton， 然后他的 recommendation， 然后怎样用 score sheet， 然后怎样排那个赛程之类的东西，我们就考试，那考完试过后呢等到成绩及格呢，他就会把那成绩派到每一个州的这个羽球总会，那每一个州的羽球总会他们其实就有这个技术小组嘛，就好像我现在本身也是马六甲羽球总会技术小组的这个主席这样我们就拿了这个名单，我们就会去联络他们，就说恭喜你及格了，这样接下来我们有球赛我们会叫你们来就是来做裁判员，先让他们学习，所以当然有一些人考及格过可能有时候是他们不是不要来，他们可能因为时间上配不到，所以你在这个过程中你必须要有设计，那教到你去你就一定要安排时间去，因为 practice make perfect， 没有人是完全的，那今天我也不是最好的裁判员，我们一路就是一路做一路学，所以就是有教你去你一定要尽量去，那你每一场球赛都是不一样的体验，
每一场球赛给我来讲，不管是在本地，在国内或者是在国外，他都有不同的经验跟不同的体验跟不同的学习。这样呢，我们要抱这样心态，所以我们才能够从国家里面，我们有三个级 ,level one, level two, level three。那过后呢，那你做的就说我们做的应该水准也不错啦，然后就会被那个大马乙种那边挑选到。那他就会，我们马来西亚，因为我们裁判员很多，我们还比人家多一个阶级叫 ranking。所以那时候呢，大马乙种就会挑选每一个州，就是比较好的啦，比较水准比较高的，素质比较高的，好像自己在捧自己、okay. 不是很好。是就会派我们去一个我们马来西亚的一个球赛，我记得那时候还是李宗伟，那时候还是 backup team。OK， 对他印象很深。那个时候他就会做一个所谓的 ranking， 当然每一个过程都有考试的，每一个过程肯定有考试的。只有到最后第七集那个是完全没有 theory test， 不过你从第一天你第一场开始他就评你了，评到最后那天不过他们还好啦，他们评我们到 semi-final 罢了，就 semi-final 你就知道你及格不及格了，就是你及格你就 final 有的做。 OK， 所以这样的话就我们在这个 ranking 呢， Malaysia 乙种的这个技术小组，他们这些 panel 他们就会评我们了，所以你就必须要考在 ranking 1, 2, 3, 4, 5 啊，这个 ranking 呢，你才有机会被马来西亚乙种把你遣派出去国外，再考国际的那个OK， 就如果到国外的话，就是考世界羽联的考试了。我们会先考 BA Badminton Asia 的 Badminton Asia 也是有两级咯，所以我刚才有讲 BAA、BAC。所以你先考 BA， 我的 BAA 是在吉隆坡考的，那个时候是在2004，所以那时考了之后，我们叫BA accreditation， 它有两个词，一个是 accreditation， 一个是 certification。accreditation 就好像它认可你了，你已经是属于国际的但是你还没有 certified。所以我在2007的时候被派去 Macau Open， 那时候就是考我的这个 BA certification。所以我还记得我被选到女单决赛。女单决赛。所以我记得那个林丹的太太。谢谢。王妙珠。不是林丹的王妙珠是李丹的林丹。谢新芳。谢新芳。OK， 林丹的太太。林丹。我就做他那场。因为我是 under assessment， okay, 所以呢很紧张，但是紧张是不可以表现出来的，紧张在里面。所以那场我很记得，因为我是 under assessment， 我还记得我的 assessor 坐在那个、okay. 我如果没有错是左手边那边高高那边在看住okay. 所以当然就做完了那个球赛所以我记得我做完球赛了，现在我们就要拿那 spot 给 referee 签名，签名过。那个 assessor 就走过来了，哇！那时候他讲，well done， 哇，整个心我及格了，所以哇，那个是很重要的那个、那一场球赛经历，然后经历对，然后过后在2012的时候被选到去考那个国际乙联了，因为那时候2017就 certified， 2012呢被选去七八，然后。其实在 BWF 呢，他的裁判员很多都是来自那些European country 的，他们的要求真的是跟我们亚洲的不一样，他的要求非常非常的高。不过这个也是为什么 BWF 他能够 maintain 那个 standard 啦，是 OK 所以那时候我还记得，你上每一场哦，你的四个角落都有 assessor 在看你的。OK， 你转这边也好，转那边好，都是 assessor 的所以那时候考那个 BWF 的，所以经验还不是很足，是真的。你看他们你会怕，所以后来我那时候我记得有一场也是很印象深刻，因为我们人嘛，人我们当然是希望不要犯错。就有一场，因为我非常紧张，我还记得是英国，因为那个是 World Junior、okay, 都是年轻的球员，就是男双。英国对印度，
这样就有一粒球很靠近网，所以在球很靠近网的时候我们都会很专注，因为如果那个球没有过网他打是一个 fault 来的，没错，所以那粒球就是英国打过去很在网的上面，所以我就很专注的看，因为我怕他球还没有过网，那个印度的一打我就是要喊 fault 他嘛，所以我就很专注的看，然后他的确过网还打，但是因为我们太过专注就不小心就小小声出了那个 fault， 其实没有喊出来的就是不是 fault 罢了，那刚好那个打前球的那个印度的那个男双，他就很靠近我，他就听到，他听到，所以就他就整个停住了，但是球还在走嘛，所以球还在走，所以后来就变成英国的打过来的时候，他就愣住，他就没有接，其实他是可以接的，所以我就讲，我就马上喊累，这样英国的那个球员就走来，他为什么累？因为如果不是累，就是他们的分数。没错，所以我就跟他讲 I'm sorry， 我就跟他讲 I'm sorry。所以我讲I accidented call for fault、所以导致印度的那个球员以为已经犯规了，已经停了啊，对了，所以他停止他没有接球的原因是因为他听到裁判有这么对，所以就要跟他解释咯，所以在过程中我就跟你讲，其实人嘛，所以重要就是你做错你要承认。因为你是坐在高高人你还是做错，所以我就跟他承认，我就跟他讲 sorry， 然后过后有跟他解释了，还好他接受，当然球赛就继续比完。我跟你讲那球赛一比完了一走走下去了、哦、哇那些颜色就来了，他就来了，他就问我刚才你发生什么事情啊，是那我就跟他讲咯啊，当然他接受他就讲说，所以你看你改次你要非常的，所以这个就是我其中一个难忘的体验啊，也是让我们知道在你真的要很专注，但是因为可能太紧张，所以在我明白，因为有时候一瞬间到底要喊还是不要喊的时候，你会冲口而出，对，就像我们看到很多边线员他可能明明看到近但他可能会先手势先去 out 然后再来改、他就是一瞬间的那个对对对，所以你讲这个哦，我讲完我2015我考那个国际裁判时候，那时候他们给我们BWFC 的时候，我们球赛的前一天他们有见我们那个 assessor， 他就跟我们讲这个是 certificated 的 level， 所以呢我从你们明天第一场球我就开始 assess 你了 OK、然后呢当然我这边我是很感谢我的导师，就是我们要去考试我们也是有导师，所以我导师跟我讲了你 concentrate， 但是很不幸的啦，其中一位导师我很尊敬的就是Mr. Sudaka， 来自印度的他刚刚也因为这个疫情而离世，他教我很多东西，他就跟我讲你不要去管他们，你不要去看他们，因为你看他们你一定会受影响，所以我在2015考那个国际裁判者我就很记得他这句话，所以我总之我一进场，从他讲你从那个我们每次出来不是一个地方叫我们这样，他宣布了我们走出，他你从你走出去开始你就要 prepare 你是被 assess 了的，然后你不要去管你的那些 assessor 啊，所以这个就是那些体验啦、好，今天我们也可以聊一聊啊，到底当中呢不好意思这个裁判员的这个权力到底有多大啊，或者是到底可以做什么样的决定哈、如果你是刚刚加入我们的话呢，我们在这个每周舆论呢和大家来访问今天我们这位老师陈爱婷老师呢，他是我们马来西亚呢派到东京奥运会担任羽毛球裁判的两位裁判之一啊，一位男裁判一位女裁判。那么老师您刚刚说到那个我就想要特别继续问下去了，那个印度对垒英国的这个比赛哈、那这样的一个局面之下，那可能就是裁判不小心有犯错影响到了这个球员。那么裁判可以怎么做呢？他可以把分数让给任何一方吗？还是说他可以有权利喊重来吗？还是之类的？可以，我们有权利，所以我就喊了 let。我就喊了 let，所以当然但是你必须要有原因咯，不过其实当然这个东西可以是不要发生的啦，可以的话是不要发生的啊，所以喊了 let， 那我有跟他解释，然后我当然我是要 say sorry 啦，是的确是我也有做错了啊，所以我们在这个under law of badminton 还有那个 recommendation 啊，我们是有权利 overrule，就是比如那个
视线员如果他们判的时候有出错，因为毕竟是人嘛，当然他们也是很专业的，他们也不想，但是有时候球的确速度很快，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呢，整个那个球赛的那个过程呢 ，point of fact 呢，我们的决定是最后的决定，就是说，比如我们讲他动到身体，然后那个球是 out 吗？但是那个分数其实是给对方，因为他已经先 fault 嘛。但是有时候可能太快是什么？可能啊，我是讲可能发生的话，如果我们没有看到，我们是跟着视线员的判，那个决定就是由我们。所以就是说，当你上去做球赛的时候，我永远记得 focus， 你要 focus，因为我们必须要 make sure 是 fair to both party。当然，我也没有讲我100%会对，因为人毕竟是人，偶尔有时候，而且球场也很大。对，所以如果比如说在这个时候，那个球员他对我们的决定，他有想他要 protest， 他是有权利，我们就会举手咯，你会看我们举右手。我们举右手的时候，就是我们叫那个赛会的那个所谓的裁判长，就是 referee 就会来。referee 他来，他就会听我们跟他讲的话。所以如果是这个东西是 point of fact， 就是发生的事情，眼睛看得到，我们叫 point of fact。那这个东西呢，裁判长都会根据我们裁判员的决定啊。OK， 但是如果是因为是 law of badminton 的关系呢，裁判长他才会 overrule 我们裁判员的决定，所以一般上他不会 overrule 我们的决定，如果是因为 point of fact 的关系。一般上这样子的情况会经常出现嘛，就是会偶尔会出现嘛，应该很少吧。其实很少啦，是很少数额的，就除非有争议啦。对，有争议啊，除非有争议。Okay.是，那现在呢？球赛都有鹰眼嘛，哈，都有鹰眼的这个技术啊。那有了鹰眼技术之后呢，你觉得那鹰眼的决定是比Empire 更高的吗？就是说，鹰眼如果收出来是的话，那就是这样吗？所以Empire 不能改变鹰眼的决定吗 ？OK， 有了鹰眼的话，我们裁判员肯定是用鹰眼的。如果我们到那个东西，我们是就是说，如果。那个所谓的那个line judge 看不到 no sign， 他就说他给我们这个 signal 就说他看不到 ，OK，这样的话呢，我们如果有鹰眼的话，我们肯定是用鹰眼来比赛的，因为鹰眼是每一条线，一个场的十条线都有鹰眼在看，他一定肯定是准的嘛。但是这个当然有这个鹰眼是对那个球员是更好咯，因为有时候人嘛，我本身在2000年的时候第一次，我只是做那么一次啦，那个 line judge 啊，那时候2000年那个 Thomas Uber Final 在吉隆坡，那时候我是第一次去做那个 line judge， 其实很压力的，因为那个球很快嘛，我们驾车最多给你超速200多，哇，有人超速200多，百多都已经很恐怖了。百多 okay, 是啊，百多。那个以球他们的速度可以去到300多、400多啊，所以有时候他真的很快，很靠近，对，一瞬间。所以就是说，其实我那时候去做，我也是学到了。所以你看哦，每一个角色你都可以学到不一样的功课。所以给我来是很好的。我也很享受，就是你吸取不同的经验啊。是，老师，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既然是鹰眼那么厉害，而且他可以避免争议，反正我秀出来是什么啊，两方球员都不用吵啊，视线也不用吵，那为什么不要干脆直接用鹰眼呢？因为有时候我觉得很尴尬 ，linesman 喊 in challenge 出来呢，这个鹰眼说是 out， 那么当然对这个视线员也有一点不好意思，他当然我明白很一瞬间他。我们可能肉眼看都感觉像 out， 结果呢，鹰眼进来发现，原来他有擦到一点点，那个微小的一点点，基本上是我们是看不到的那一点点。对呀，所以我们就有那个鹰眼啊。OK， 所以为什么不要干脆都用鹰眼？那我们就不会有这种所谓的人的判断。你看哦，我们在以球哦，我们裁判员哦，常常要很注意一个东西，就是 delay， 就是，所以呢。因为你如果没有控制得好，他们就会拖延时间。
那如果我们每一个用鹰眼的话，它就会很慢了，因为你还要时间很长啊。所以是赛时间的关系。对对，他们人的话，他们都很快的嘛。其实所有的那些 line judge 他们都是也是受过训练的，他们都会尽量做好。只是有时候球的真的很快或者什么。明白。明白。我还记得我那天在Olympic， 我做最后一场就是女单啊，就是那个 bronze medal 的。OK，我那一场球如果没有错，大概有三次的 challenge。但是三次的 challenge 都是 unsuccessful，所以呢我很开心，所以过后的时候我跟我所有的 line judge 我跟他们就是跟他们讲谢谢他们咯，他们真的做得很好啊，你看 challenge 都全部失败，人民他们的 every call is perfect 啊 for me。 明白。这样子陈老师想知道一下就是你刚才说如果说你们如果说被委派成为 service judge，他的那个差别还是说你们的那个功夫又要怎样去抓拿捏的，因为现在有新的那个两块的那个板给OK， 所以老师要说一说现在的发球的规则是什么。 OK， 那个 service judge 啊，现在因为如果我们有那个 1.15 的那个 device 呢， OK， 所以我们就看那个他发球，就是在他发球他的以球拍 touch 那个 base of the shutter 的那一刹那，他必须不可以超过 1.15 的高度，所以那个 device 主要就是给我们看，所以你看我们会看住那个，因为他有那个东西，当然那个是第一个，然后第二个就是他罚球的时候，因为什么我们要有 service judge 在以球，就是我们要 make sure 那个罚球呢是不会造成 disadvantage to 那个 receiver。OK，好像有时他们罚球，他们球拍向前了，又再开他换，就是那种 double action， 这样是对 disadvantage 吗？ Okay， 所以这个我们会抓咯。所以现在他们很少会这样了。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开球的时候，他一面开球一面走动，那个也是对那个 opponent 是 disadvantage。所以那天在 Olympic 的时候，我好像也是有抓到一个，就是他一面开球，他一面走动。Okay。 然后我出来的时候，我的朋友，通常我们出来了，我们就是我们这些技术人，我们都会，哎，你刚才你的 match 那样啊，所以这个就是很好的交流，就大家学习的时候，所以我们就笑我，你罚他那个脚步所以发球就是几个条件，第一个就不能超过 1.15 米，第二个呢就是不能有两次的发球动作，那种 delay，okay。 还有就是你发球不可以一面走。当然还有一个就是你的那个你的第一个的 first contact 必须是 base of the shutter， 这个也是不可以打羽毛啦。对对，因为如果因为以前我们有这个打羽毛的那个技术，曾经有一段时间很流行哈，他们用打羽毛来开，对对对，那时候很多后来就被 ban 了嘛。对对，被 ban， 因为的确很 disadvantage， 因为那个球是会这样 floating 的哦，这样 receiver 就很难接了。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就是他开球的时候他不能够 miss 那个 shutter， 如果他 miss 那个 shutter 就是也是一个 fault 咯，就没有打到的，就是不行。这样子我想问一下，就是你看那个mix double， 很多时候女孩子都是站在前面，然后有时候他们不是站在自己的格子，有时候他们会站过来男生的格子，或者说站在那个线前面，其实这一些都算是已经犯规是吗？可以的吗？可以，因为在我们的 law badminton 就是 server 跟 receiver 必须要站在那个 decided 的那个格子里面。Yes， okay。 但是他的 partner 是可以站在 anyway， 不过主要就是他站的位置不能够影响到 receiver 的视线。所以那天我在做混双的时候，就是英国对那个香港的时候，那英国的就是一直 complain 那个香港的遮到他们的视线，所以因为 law 他已经这样讲，所以我就必须要叫香港的那个血音血移动，他必须要移动，他必须要让对方能够看到那个当军官的那个这个就是那个 shutter 是好。那他脚踩的地方呢，他能不能够踩出界啊之类的，就是 service 的那个球员，他有没有说一定不能够踩出线之类的？对对，他 touch 到线就是 fault 了的。哦 ，OK， 所以不可以踩线。
对，嗯，所以我们在外面打球是大家都可以踩，有些还直接踩到前面。还有开球是那个球拍可以拿到几高就拿几高，拿到很高的。这个就要问问老师了。那这个 1.15 你觉得会不会对高的球员反而有不利的情况？好像 Excelsen 很高，嗯、OK 啊、嗯，还有成龙，当然对成龙、李子嘉也挺高的啊，所以那 1.15 对他们来说，他们球拍跟球要拿很低。好，那你觉得会不会反而对他们来讲又辛苦一点，又 disadvantage？ 其实当要 implement 这个 1.15 的时候是有很多声音啦，就看你用哪一个角度来看啦，没有一个东西是完全的。如果你讲不是因为这个 1.15， 这样那些矮的人他其实很 disadvantage 咧，他开球的时候他不能拿很高，因为他就是矮，因为我们以前没有，我们是 imagine 啊， imagine 就是你的那个腰线是吧？对，以前是用腰线啊，但是矮的人就矮咯，高的人就高咯，所以就变成，如果你这样讲，对矮的人，当我们没有用这个 1.15 的，对他们就是一个 disadvantage 嘛，是啊，但是你用了 1.15 统一，不管你多高，就大家一样这样，对对，就大家公平，大家都是这样的高度，你没有，但是我觉得其实只要以球，其实有一个很好的东西就是。你只要你已经知道那个 1.15 了，然后你就从那边 1.15 来训练你开球的方法，你还是能够开到很美的球啊，还是可以的。事在人为了，我觉得。这样子你还记得那个成龙，他就是上一日他被捉这个开球的时候，他把那个裤子往上拉，只穿上来是一种抗议啦，一种抗议。老师请说。对，是吧？当然就是你讲的，但是因为那个 service judge， 他当时他有他的那个 justification 啊，所以我们其实都有那个 device 在那边，所以有时候你要我讲说，成龙讲我为什么我开别人开又没有，那我开你又罚我，但是因为可能就是有时候。这个 device 我们也不能讲 100%， 有时候有那么差一点点，误差就可能会影响。所以其实给我的话，如果我是球员，如果我是他的 coach， 你何必去跟这个 device 来弄到你自己心烦气躁呢？你就低一点不就好了吗？所以这个也是一个看我们用什么角度。当然有时候讲真啦，因为球员他们练了这么辛苦，当然他们也希望赢那个球赛嘛，所以不希望因为这些而丢分嘛。他们你说如果我输这一球没有关系，但是你知道我明白球员哈、因为发球而丢分就觉得很不值得这样子。所以我们教就是我们做 service judge 的时候啊，我们是要很确定101%。如果我 doubt 的话，我不教的，就是说。Okay.好像 fault 又不 fault， 我们就不教的啊，因为我们就是要因为我们一直抱着一个心态的 ，the match is for the player，OK， 不是你要 show 你几好，你 umpire 几威，不是这样的。一个好的裁判员就是你能够静静的上去做完那个球赛，然后你静静的离开。人家不记得你，但是就是人家记得哇，那个两个球员打得很好，或者啊，那个你就是成功了的啊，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抱住的原则啦。是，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谈谈跟运动员之间的这个互动哈。那当然，裁判呢是有他的权利，我们看到有很多运动员可能他会用不同的方法来抗议。可能会比较激动一点点。那我们也知道裁判是有这样的一个权利哈，举黄卡啦，甚至到黑卡啦等等哈。那这个规定是怎么样的呢？什么情况之下才需要到出卡？然后球员会面对什么样的惩罚？其实这个是后期才有。我还记得刚才我讲到说，你只要难忘的哈，我就跟你讲我的2004的我去考试的时候，我的第一次我做那个 service judge 的时候。那个男子单打 Taufik Hidayat， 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嘛，是印尼的这个男单。其实以前我还没有做裁判员的时候，我看球赛的时候，哎，这么下了一粒球就换，这么浪费的。然后那时候我第一次做他的男单的时候，他下了一粒球他就拿来换了的。我是看那个球美美的，但是你小心的看那个球是歪了的，虽然它美美。OK， 那我这边要分享的就是我那时候。我 fault 他开球高，
我就放就给了这个纸这，然后他们这些球员比我们还要 smart 的，他看得出我们这也是新手来的嘞。OK， 他知道我们这，然后我就见他走过来，他走过来我这边，然后呢，他就拿着那个球拍和那个球，这样，然后我那时候因为我是Serve Judge 嘛，我就是没有看他，我就是比我的手势，我就看着我的裁判员。那到时候那时候我罢免最多也是叫他去罢了 ,OK? 嗯嗯。那时候不能做么。所以这个就是他们的一些我们说他们所谓的 misconduct。所以后期就开始有了这个黄卡红卡跟黑卡。所以这种情况呢如果他这样呢我是裁判员我可以叫他来了。我可以直接给他一个黄卡。黄卡就是所谓的 warning。warning, 对。warning。这 warning 呢当然没有扣你任何分。但是如果你连续在一个赛场一个球赛你拿两张黄卡哦，因为他这个卡会记录在 BWF 的 ，OK 啊，他就会罚款了，而且也是对你一个不好的那个 record、啊，然后当然我们讲 warning 了过后就 red card 啊、但是呢，其实我们在这个 handle 这种所谓的 misconduct 不一定我出黄卡了才可以出红卡的，如果你真的是很严重，我也是可以直接出你红卡。那出红卡的话呢，就是会扣你一分咯，然后呢，你也会被 fine 啊。那个是由国际羽联跟你们的羽球总会的东西， okay, 就事后的啦，事后可能会被 fine。不过当下就是先被扣分，对，被扣分啊，这样咯。然后还有一个最后就是黑卡咯，是，黑卡就是直接就是输掉比赛 ，disqualified。对，那个黑卡是在这个裁判长的手中的，所以呢。前两年开始就是以前我们给黄卡给红卡过我们是 record, 然后两年前开始如果没有记错只要你一给红卡呢你就马上要叫裁判长进来了我们就要跟裁判长讲为什么我给他红卡、因为呢接下来如果他再重复呢我们就是又在请裁判长进我们就在跟他讲那裁判长认可这个 player 真的是 misconduct,他就会给我们他的那个黑卡那我们就会 call 那个 player 我们就会 announce 他被 disqualified 你有出过吗没有我最多好像是出过黄卡OK,OK 那有没有说明说那哪一种行为就是在这个整个规矩里面有没有特别说怎么样的行为才算是 misconduct 举个例子他要语言啊啊，因为像老师你刚刚说的哈，如果像涛飞这样子拿球拍给你拿，你开了，你开啊，这种他可能他可能还没有到语言啊，他可能只是一种动作型的啊，或者是他还没有、这个、他没有破坏东西这样子。这个其实就是可以给黄卡或者红卡，看他来的 aggressive 到哪里。当然他当时他应该是看得出我是新的。裁判员来的OK 我插出去讲这些球员是很 smart 的你懂吗我还记得我那时候在大马羽球公开赛的时候啊有一个 doubles 啊英国对那个德国 mixed double OK 他们知道我们这里是新手来新鸟啊可以这样讲OK 然后就余力也是在往前所以那个 German 的就 tap 过去但是因为他球没有过网嘛所以他 tap 球过了网他 tap 吗是没有错吗当然英国的输掉咯他就很不爽他就看着我 fault 我就讲 no fault 然后他就指着他就不是说指着他就 do you know 我还记得他讲这句话 do you know 哇你要很快的所以我就说 yes I know 我讲 play on 啊所以你必须要很了解你必须要很知道你的那个 law你必须知道你做的那个决定是什么要不然他们尤其是西方的这些 player 他们很 smart 的他们也很懂的这些 law 他是会来跟你挑战你但是当然这个是他权利啦所以刚才讲回来Taufik 的那个其实在我们的这个 misconduct 是属于一个 misconduct 就是说如果任何一个球员去挑战所有的那些 technical 就是 even 好像说有时 line 挑衅啦挑衅对对或者就是说去辱骂骂的话是肯定红卡了的 OK 肯定红卡了的
啊，就是他那个 line just 给 in， 他讲啊什么，我们就是马上叫他来，就是给他一个红卡了，那种是没有、没有的商量了的啊，这个其中之一，或者是他们 abuse 那些啊 sport equipment， 就是说折断 racket 啦这些，或者是他们对对方做些一些不正当的那些手势啊，挑衅啊，啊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delay 咯、delay 我们通常 delay 我们第一次我们都会 caution 啦、然后第二个我们就是出黄卡，就是类似在地上滚多两圈、睡多两下的意思吧。明明就没有事，就硬要叫人来擦地啊，这种啊，等等的啊。啊，所以那个，不过那个的确有时就是又很挑战哦，就是他接不到他跌下去，但是因为他们流汗嘛，就是真的是事，你不给他擦，万一等下他滑倒，是要真的滑倒。我们有看过，好像有试过啊，因为裁判不让这个所谓的球员要求擦地，结果呢球员自己拿他的那个布自己来擦。啊，这样子，所以就会形成可能，这个场上有这样的一个小差距，就成跟 delay 咯，跟 delay。所以我们后期我们就是一跌，我们就快点叫进来，快点插出去啊，更快。好过你不要给他插，等下又他硬硬又要插，等下或者他用他脚在那边就挤就挤就挤就。明白明白。那么喝水呢？喝水是有要寻求 umpire 的批准是吗？对，喝水是。不过我们一般上我们都。要看情况咯，他们也很我们讲的也很 smart 啊，那 player 他喝也是很快 quick drinks， 我们是许可的啦。OK， 明白。就是你要看，你要看他的情况而定。这样子就是想知道一下，就是类似最近也是经常会发现，就是球员在打到一半的时候换球拍，其实他们这样子把球拍飞出去。然后就跑出去拿回来，其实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是允许的吗？还是讲是允许的？因为他们为什么去换球拍？就是因为他们的线断了。线断了，对。对，因为他如果不换呢、他打那个球是打对对打不赢，而且杀球也杀不好了。这是许可的，所以是被允许的，被允许的。好，那另外一件事情，就像刚刚啊，老师你有说到的哈，他们 abuse 那个 sport equipment 当然我们知道有时候球员哈，他可能打球打不顺心，他就会摔球拍。我暂时没有看到在羽毛球赛上呢，因为摔球拍而被警告啊、被罚的。网球我有看过羽毛球没有。所以其实这个行为是应该要被罚的吗？还是怎么样的？就是看他的那个情况咯。所以其实他就讲。当一个裁判员下场的时候，他就是那个 soul of judge， 就是他决定，他来决定，他认为应该不应该。对对对，好像有时候他真的很 fed up， 他这样打两下，那给我是不会，因为有时可能我自己，哎呦，这个球都不应该这样打的，这种心情是啊。所以可能因为我本身也是球员嘛，所以有时也会了解那个球员的。但是如果是很严重的，所以说法好像都没有看到因为这样而是老师，我们问一个跟冬奥很有关系的。最近就是有球员他们在场上呢可能为了提升自己的士气他们会喊得比较大声本来比较平静的，可能对手喊，自己为了不要让自己被对手喊下去，自己也提高声量来喊。那至于因为各国的球员他们有自己的语言每个人喊的东西都不一样，我们也没有办法了解他们到底喊什么所以这个部分在裁判的手册上是有规定的吗？怎么样个喊是可以，怎么样个喊不可以，然后喊什么内容可以，什么内容不可以？其实这个东西我们在技术人员这边，我们之前也是讨论，就是说我们是否是要知道一些语言的那些所谓的粗话但是因为。但是很难嘛，就好像你西班牙语我都不会听啊 ,OK? 对啊。那我们马来西亚还说幸运一点，我们会听马来文，我们会听英文然后我们会听华语中文，还有粤语，还有一些方言福建话广东话我们会听但是就有时候就是那个球员因为他们其实也是很自己，他们的压力也是很大。所以有时候他们是要用喊来抒发那个压力，
所以只要他不是太过分，然后他不是对着对方来什么，我们一般上我们都会就是说不会说去特地去阻止他啦。啊，就好像我们知道有一些球员哈，尤其是女孩子很会喊的，虽然我是女孩子，口音呢我不口音啊，女孩子声音很尖，然后很真的是很对对对很大声的，所以我们有时候就我们可以做，就是我们会叫他来，我们会跟他讲说你要 control 你的声音，然后你要 control 你的那个 emotion 啊这些咯，或者有时候有一些球员呢，你看他要。好像那个小黄人啊，这组小黄人啊，我曾经啊，如果没有错，是在那个 World Champion 在 Jakarta 的时候，我做我们的球赛，不懂是在 Semi Final 还是 Quarter Final， 是不是很紧张？他们两个已经差不多，就刚好我会讲马来文啊，所以我叫他们来，我跟他们讲 ，Boleh kau emosi awak， 所以你跟他讲，所以有时候他就会比较 calm down 一点啊，要不然。等到他爆发的时候哦，当然也是要很难控制了啊。不过可以的话，就在他还没有爆发之前，我们就跟他讲，让他能够 calm down 我还记得我在 Hong Kong Open 时候，我做一场就是那个 Carolina， 应该大家都知道吗？是 Marin 演的啊。他这次其实很可惜哦，因为他受伤，要不然他也是。其实他的球是很。也是很好看，只是说他比较会比较会喊呐、啊，他真的是会很激动啊！大家都知道他是可能因为他压力嘛，他受伤、他训练的过程，他承受的压力，他要抒发。就那时候他对那个伊佩曼那个香港的是两个都蛮会喊对，所以两个都会喊啊，所以就。差不多了，我就看不对劲了，我就两个都叫来，就跟他们讲，你们要 control 这样啊，就还好了，感谢主了，至少没有爆发到过后很 out of control 的情况。所以只要不对着对手喊，不对着裁判或者技术人员喊，其实是 OK 的。对对对，因为他们毕竟要所以很多时候是对着我们摄影喊。哎呦，这就对不起，跟资深他们是不是每次对着你喊？是吧？媒体呀、是。对呀、所以我们经常会有很多的照片，只是我们要听着那个声音就，看着他们来拍。不过可能也这样，你们会拿到一些很好的那个表情，很好的那个照片啊，就因为他们是那个时候是真情流露啊，对对对还是怎样？对对对，不过我们就讲，有时候是不是要放耳塞的？是啦，好，所以其实呢，当裁判也有很多很棒的这个经历哈，真的是，我觉得这人生当中很难得的啦。这次能够去东京奥运会，其实也经历了很多的波折，是吧，老师？因为本来一度是以为可能不能去，因为不知道奥运办不办嘛哈，可能也不办这样，所以其实整个过程也非常的崎岖，是吧？对对对。因为要去之前，我们国际羽联也的确很花心思的。就是其实我觉得整个这个赛程，日本其实这个国家他们承受的压力是最大的。你看最近我们听那个报道，一直在讲说就是因为这个冬奥他们的那个疫情的那个人数受感染的一直上升。但是之前其实他们应该一直都有开会，所以我们也一直有国际羽联一直有跟我们这些开会，就是 before 去你要怎样 before 去你需要做些什么，我们甚至也要 download 一些特别的 software， 然后呢 before 去的14天他讲你们要 self monitoring， 然后我们就每天要量我们的体温，然后有看我们有没有咳嗽啊什么这些东西，然后再来就是 before 去也要做那个所谓的 COVID test，所以这些东西日本那边又很严，所以他有给了一个 list， 就是说你只可以去这些所谓的医疗中心做这些 COVID test， 他们才会承认。所以当这个 list 一来到的时候，我一看马来西亚的时候，我一看我要晕倒了，因为他给认同的就是如果没有错，槟城有四间，然后怡保都有两间，然后呢吉隆坡就好像有两间到三间，马六甲没有。讲没有哇，我就讲惨了，怎么办？我要从马六甲去吉隆坡拿，而且他是连续，起初是讲两次，
我们马来西亚的啦，不过我们至少比好像印尼印度跟这个英国幸福，他们是七天之前每一天要做那个 PCR test 啊，哇真的是。那我们本来是讲两次嘛，后来马来西亚也出名了咯，就要做四次。哇，我就在那边冒汗了，四次我要去吉隆坡怎么样，96小时、72小时、48小时、24小时，叫我每天去我怎么办呢？OK, 然后当然他们也是说你没有的话你可以apply 你要去的那个，看他们认可不认可。Okay. 那过后当然我就找，那可能就跟你讲我本身是圣约翰的嘛，所以我现在就例我是这个马来西亚圣约翰救伤机构加州中央区的这个区指挥官，那我很幸运我有对官是医生来的。所以我就去找他，刚好他的 clinic 是有做 short test, 所以他就帮我就是找那种 lab 嘛，是 international 的。所以就说他的 clinic 是 collector, 那我的 sample 是会送去那个 international 的 lab for 那个 diagnosis, 所以我就 submit 了。所以后来呢感谢主被接受，所以我才很方便。然后呢其实你听到那天那个菲律宾的拿到金牌的吗？举重的，是马六甲的对吗？是我们的部长还说有曾经有帮过他等等的。我还跟他的教练通过电话嘞。其实就是 COVID 的关系，因为我 submit 了那个名字，我一直在等日本的那个什么，所以我当然是通过乙联，我就问乙联到底我的application approve 了吗？所以他讲还没有消息，所以然后有一天我的那个对官就打电话给我，他讲Madam, 我的这个 clinic approve 了是吗？他讲有人来说要去 Tokyo, 要来我这边做 short test, 我讲哈是吗？我讲我问还不知道，我这样你可以给我他的电话号码吗？他就给了我那个电话号码，我就打给他，原来他就是那个 coach 来的，我就很奇怪，我讲哈 ,you are from Philippines, 他讲 yeah, 我讲 how you know, 他讲Philippine Olympic Council inform us that we can go to this clinic to carry out the swab test. 就这样哦，然后就跟他聊到，原来他们在2019就来马来西亚，他们那时是在吉隆坡训练，然后2020过后他们就来到这个马六甲这个亚新咯，我不懂他们说会来这边所以就那么有机缘就跟他通了一个电话，这样就是这样罢了。所以那天一讲到他拿奖的时候，我讲原来就是他们这批人。好，那今天的这个访问其实也差不多啦，最后我想呢可能就请老师来给大家说一说，可能有一些运动员啊，或者是热爱这个运动的一份子，也想说可能以后有机会也可以申请当裁判啊，那到底有什么背景需要吗？对，有什么背景资格啊，资格还是背景啊，还是年龄限制啊？对呀，年龄限制啊。当然讲到年龄，因为我们毕竟是有年龄限制嘛，所以如果可以的话你越年轻 involve 是越好咯，这样你走的路。有没有最低呢？有没有最低18岁啊？其实我们有最年轻的那时候是after form 5, 18岁可以。18岁。18岁这样就可以了了。然后主要就是你必须要经过那个笔试咯，笔试了然后你就要通过那个practical, 但是你必须要笔试的话就是里面应该就是考你对条规的认识啊，所以还有一些 scenario, 还有一些 announcement, 这些我们在教课我们都会教你们的，我们都会教的。Okay, 然后大概会有什么题嘛大概可以给我们知道大概会有什么样的那个范围嘛就是那个举例有什么题目，举例比如你第一个 level, 他第一个他会问你羽球的重量多少哦，羽球场有多大球场它的 diagonal 不懂，然后他还问你比如说他开球的时候他踏到线something like that, 很简单所以他的题目他有 true and false,有 objective, 有速度简单的，然后有班样比如他给你讲说现在这个 player A 呢他是20分比16分 ,OK,然后现在这个 A 他开球
他杀球进在场内，所以你要怎样做 announcement？ 所以你就是要讲 game，OK、okay? 啊、然后你要知道是 game won by 还是 match won by something like that，okay. 你要把那个 announcement announce 出来。然后还有就是他会要你做那个 draw， 就是、OK， 八个人，十六个人啊，对啊。然后还有就是你还要做一个 schedule， 不过你考 level one 的时候是没有的，只是 draw 罢了。那你考 level two 的时候呢，你就要做买那个赛程表啊、啊，它会越来越难呐 啊， 啊、这样咯，然后主要呢，你及格了之后呢，你必须要服务，就是说你要跟你的州的乙联有联系，他有球赛你就必须要去参与，这样你从那边你能够 improve 你，然后再从那边其实州的乙联他就会在观看，就好像现在我会在注意我马六甲的那些比较有潜能的裁判员，我就会 try to propose 他们去更高的，因为必须要有接班人嘛，啊，所以我们就会，所以你 serve， 然后在 service 的时候呢，我们其实我们很重要，我们看你的心态、你的态度，你是肯学的吗？你是斤斤计较的吗？还是你每次迟到啊？这些我们都会看的。Discipline is very important 啊。明白。所以从这边，是，大家可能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当然也可以去联络啊，各自的这个地方的羽联啊，或者是羽总啊等等。我相信如果你是活跃在羽毛球的这个运动，我相信一定会有一些链接啊，然后呢 connection 哈、啊，让大家可以去寻找的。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多多为这个运动贡献哈、啊。那老师，你刚刚说要服务哈、啊，说到服务，大家就会在想了、啊，服务是有津贴的吗？像到东京奥运会当裁判。或者是啊、这个 B9F 的一些大赛，对不对？超级一千赛、超级五百赛、年终总决赛，甚至苏迪曼杯啊、汤杯这种，是有酬劳的吗？啊、我们有叫 allowance 啊，津贴 allowance， 津贴。所以好像一般上我们去国际球赛呢，我们 allowance 一下子啊，因为去年一年整年都没有做嘛。如果没有错，我们国际裁判就是70 USD 一天。OK。啊，但是如果好像我，因为我是国际裁判，那我在马来西亚做 Malaysia Open 呢，我外国的裁判员他是拿70 USD， 我是拿70 Malaysia 马币。啊、哦，明白，因为你在你自己的国家嘛。自己国家吗？其实我们当然，我们不能够斤斤计较，因为。是国家栽培我们的吗？我们一定要回馈国家吗？就好像我是马六甲的，所以马六甲球赛我一定会帮忙的，我一定要去帮忙的，因为我是从那边出生的啊、然后、这样咯，他会有一些 allowance 啊，所以出国的飞机票啊、住宿啊之类这样子。对，出国的机票当然就是乙联那边会出的啊、然后住宿也是由他们供应。然后一般上我们到了机场，他们都会有人来接送啊、然后所以其实我们做这个裁判员有一个就是我们很开心的就是友谊，然后在有时做球赛到后期的时候，可能已经没有这样多场球赛了，我们会有一些空档，所以我们朋友们我们都会找一些空档去走走一下啊、然后当然好像这些大赛啊，好像Sea Games 啊 ，Asia Game 啊，或者是这些以前我去 Commonwealth Game 啊，它的 schedule 会不会这样紧？你会有更多时间，然后又因为是这种大赛，你的那个 ID 卡可能就很方便。好像我上次2017印尼的那个 Asian Sea Games 啊，他们旅游部有安排巴士带我们这些 technical 跟球员去走一些旅游胜地，他还有 package 的嘞，给你选。You want 你要哪个 package？ 哇，很好啊！然后我在Commonwealth Games 的时候呢，就我们的那张 ID 卡哦，你做任何公共的那些交通都是免费的，甚至你去一些旅游胜地也是免费的，所以也一些空档时候就跟朋友去哇，这个就是一些那些很甜美的回忆咯啊，就这样。那么奥运呢？没有了，这次很乖。没有球赛呢，就是在那个旅店，坐在旅店里面看看那个 live 啊，是。那么
奥运呢，因为我不晓得，因为奥运呢都是在招募一些志工，据了解他们也没有拿酬劳的，所以奥运是不是跟世界羽联的比赛就不太一样，也没有津贴还是怎样？哦 ，OK， 他们其实有分为一个叫所谓的 volunteer 啦，当然因为这次奥运， yeah. 因为疫情，我们也尽量不去跟人家多讲话的，就是很乖的 ，OK, okay?。那我只可以分享，在我在 Commonwealth Games, 因为那时候是我们有跟那些 volunteer, 所以他们的 volunteer 呢，那个Commonwealth Games, 我据我所知，他们来 transport 也是自己出的，他们找住的地方也是自己出的，他们只是拿到那些衣服那些东西跟 meal 罢了。That mean, 他从他家坐那些快铁什么，可能快铁我觉得是免费了，因为他那个 ID 卡嘛， but 他住宿那些全部是自己出的啊，那个就他们的 volunteer 是这样的，到这种 but 他们很那时跟他们沟通啊，他们是很开心他们被选到，我甚至有跟一个 volunteer, 原来他是法官来的，他可以拿 leave,他来做 volunteer, I'm very proud, 他讲，所以他们的那种爱国精神啊，他们真的是，而且 volunteer 他们真的是有很笑脸的 welcome 什么什么，你会看到你会很 cheerful, 他们真的是serve 啦，你可以看到他们的那种贡献的精神，很感动一下。是。好，那今天时间也差不多了哈，谢谢老师为国争光哈，原来为国争光啊，但也不只是运动员的哈，能够代表马来西亚，让马来西亚的这个身份啊哈，这个所谓的我们的专家啊，能够出现在国际赛场上呢，其实也是一件很棒的事情。所以老师您应该最后两年啊，做完这个两年应该就要退休了是吧？是。不过其实在这个羽球的这条路上呢，其实它其实还有别的发展的啦，就是说裁判员你是到55岁嘛，但是其实如果你 involve 在裁判长就是 referee 呢，他是可以到65岁 OK, 然后甚至呢其实我本身有 involve 在这个所谓的 para badminton, 那我也是在、yes, 我在2002的时候第一次参与这个Facebook Games 啊，那时候在 Malaysia, 就那时候就开始 involve, 就是做这个 para badminton 的裁判员、他们的其实跟我们普通的也是差不多一样啊，但是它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所以从那边 involve, 然后到后期我在我想一下啊，我是在后期在2000Japan 呢、？Japan 是在20几年了，我想一下啊，2017年的时候，就他们有选我去做那个 technical delegates 的 training 啊，所以我现在 actually 也 involve 在这个 para badminton 这边啊，因为其实，在 para badminton 呢，其实你会很感动咯，你会看到那些球员哦，那些 ID 啦，我们讲disabled 的 player 哦，他们其实是有一些disabled, 但是他们的斗志他们的心智都很强的啊，所以这边我觉得我会 involve 在那边，就是因为我看到球我是觉得第一除了感动，那我会觉得我们要很感恩咯，我们四肢健全 OK, 比起他们这些我们真的是太幸福了啊，所以我常常也跟鼓励我的一些学员，我讲你看他们这些 disabled, 他们都这么积极，像我们这些健全的是否是要做得更好比起他们，所以还是会有对。好，那今天的访问也差不多啊，谢谢老师给我们聊了一个小时啊，那我们以后呢这个每周舆论呢也希望呢可以有更多的这个机会啊，跟时间啊，请老师呢来给我们谈谈，除了这个赛场上啊，赛场以外啦，或者是说在这个裁判的角度看看比赛有什么值得啊，我们一起去探讨的，好不好？谢谢老师。好，谢谢大家。好，谢谢。也很高兴可以跟你们一起聊。好，谢谢。好，谢谢老师，拜拜。拜拜，再见。OK, 那谢谢我们两位谢谢我们的老师了哈，我觉得真的是很有趣。那么我们当然呢每周舆论呢会在每个星期呢尽可能的就请一些
大咖啦，或者是嘉宾啦，来上我们的节目，不然大家一直都看到只有我们两个啊，有点显掉啊。当然，我们也会在这个网站上呢，用文字跟图片呢给大家做一些更新。那么今天的每周舆论啊，超时，但是聊得很愉快，让我们看到哦，原来呢比赛是这个样子的，原来当裁判的挑战裁判不容易，对，是吧？就是从 line judge 到 service judge， 然后再到这个empire， 就是。陈老师呢就是一路这样子走来，也让他体会了，也看到了许多不一样的东西。所以如果说大家想要去当裁判的话，或许可以跟每一周的这个羽毛球总会联系一下吧，就是说看看怎么样去申请吧。因为大家都会觉得裁判应该是可以近距离的接近大牌球星吧。是是是，所以呢，接下来我们看球赛的时候呢，我们也可以多留意一下啊，我们马来西亚的这个裁判啊，多关注一下。那就哦，原来这一场球赛呢，是我们马来西亚的裁判呢为我们做这个主裁的，所以我们以后在赛场上看的时候呢，也可以多一个焦点，好不好？嗯，好了，那今天的这个每周舆论呢，差不多了哈，下个星期我们再见啦，拜拜，拜拜。